一起玩游戏。偶像明星、实力歌手来了，这次我必须抽他，没死我了，他抽我也行。你快看，这动作太帅了，我们也拍一个吧。放心吧。哟，一会儿没见，你怎么变了副鸟样？哎，你别碰我，你让我觉得可怕。当我送了一个女朋友给我的鸟，妈的，这东西这么好看，你才拿出来，你啥意思啊？你平时都缠着掖着干啥呀？鸟鸟，我长大了要谈恋爱了呀，腿控谁懂呀？咦，是谁在偷拍我？是你吗，大帅比？当人走了，手还在摸鸟时，我家鸟的反应。由于我家鸟平时很喜欢它的仓鼠玩偶，总是和它说话亲亲，于是我做了个大胆的决定，它玩具变成真的，让小鸟拥有一位真实的叔叔朋友。我好可爱啊！就你了，跟我回家吧，还会发动呢，他们肯定会喜欢的。加速回家！你看我给你带什么了？如何拿捏你家小鸟？首先准备一个小鸟会害怕的东西，然后偷偷放在门口。在它感到无助的时候，来一招英雄救美。别怕，有我在。接着拿出一支激光笔，让小鸟无论多努力都抓不到红点。在它开始怀疑自己的时候，故意轻松一把抓住。他开始崇拜你了，趁热打铁，再来一招。欲擒故纵，好可爱，好想亲一下。骗你的，我要去洗漱了。高端的猎手往往以猎物的姿态出场，你越不理他，他越黏你。这样一套组合拳下来，你就获得一只崇拜又黏你的小鸟。快去试试吧。当我生病时，没事的，我忍一忍，睡醒可能就好了。鸟生病时，宝宝你怎么了？是想预约吗？不行，我这就带你去医院，再晚点就要痊愈了。我不想吃饭时，过饭点了？怎么不饿？算了，不吃了。小鸟不想吃饭时，你知道大壮不吃饭我是怎么治他的吗？当我拉肚子，看什么看？谁没拉过肚子？拉一拉还排毒呢。当小鸟拉肚子，白菜牛黄是否过多？室温多少？哎，这血丝还食物成长，你可来看一下。当我给自己洗澡，给鸟洗澡，放上玩具、点心、音乐。还专门为它换了气泡热水器，它比普通热水器多一个测温点，调温更灵敏，有中家院1级恒温认证，家里多数同时用水也不会忽冷忽热。我还加了3万块升级了气泡洗功能，不仅可以深度清洁小鸟羽毛、滋润皮肤，还可以去除食物农残激素。安装还不花钱，而且整机质保10年。给自己买东西时，这啥呀？就敢要9块？算了，忽然也不是很想要。给鸟买东西时，多少来着？不管了，买它买它。之前用碧霄丹让我家鸟相信它是我生的。为了让它更加接近，我又买了一个小鸟头套，假装是它同类，看看它什么反应。啦啦啦！好大的头！你好，你是谁？你是我生的呀。你不信的话，我再生个弟弟给你看。你兄弟是越来越多了，而我身上粉儿也更多了。还好家里有像胖胖一样灵动设计的立钓云朵洗红套装，这里面一颗颗小凸起，可以模拟手指揉搓。被你们弄脏的衣服全都交给云朵内桶，并且有风神快净科技能洗得快又干净。洗好了，好。放在衣机里烘干，它是56度低温热本揉烘，铺上衣服烘好了，直接就能去。同时毛细粉尘都吸到了滤网里，好省心。你要还不信的话，我们再来个滴血认亲。哈，这下你信了吧？养了2只性格相仿的鸟是什么体验？胖胖从小黏人，随叫随到，主打一个热情。哎呦我的妈！好大只，高冷高傲，脾气暴躁。可以给我摸一下吗？胖胖晚上不睡觉，早晨早起。好大只，作息规律，天黑就找洞抓。奈何他有个不睡觉的好兄弟，于是同化了。起得比鸡早，睡得比狗晚。敷个面膜拯救一下。好了，不到你了，是我呀。Later。家里养个学人精是什么体验？当你口腔溃疡痛了1天。
让你感冒咳嗽，没听到了。让你给他不爱吃的零食。鸟蛋，我呸！真好吃。哟，真香啊！让我躺床上想休息一下。如何整只调皮的小鸟？干什么呀？和我这套是吧？你想干啥？你没事干，我给你找点事。不让我睡，那大家都别睡了。哎，别走，再来点。嘿嘿，终于没人吵我了。温暖的被窝真的太舒服了，多亏了这个雅朵星球深睡被窝，不要被套直接盖，贴身包裹的感觉像你的羽毛一样保暖。它还是双层结构，深色控温，浅色透气，睡起来不闷。还有你的雨果怒，床上很难清洗，这个拉链一拉，机洗烘干，晚上揭了盖，比给你洗澡还方便。对养宠家庭非常友好。他家的深睡枕 Pro 2也很舒服，哎，我倒立睡的窝火，简直满足了我对睡个好觉的所有需求。听说在小鸟面前穿鸟爪啊，就会被当成同类。今天我也来试试。有只爱你的鸟是什么体验？你下班回家，它会第一时间奔向，会像人一样逗你开心。你给它买的玩具奇奇怪怪，它却总是玩得不亦乐乎。都说小鸟向往天空，可它见过了辽阔的天空，却依然愿意一直陪在你的身边。你天天工作加班到一两点，它会乖乖在身边等着你。知道啦，从睡前得先护个肤。最近总是一脸斑味，脸黄的不行。看现在脸蛋白回来了，而且水润透亮，全靠这个肌肤未来377美白水，里面不光有377，还有多种明星美白成分，多通路美白提亮，有效改善暗沉发黄，还有专研的渗透剂，让皮肤更好的吸收。拿来湿敷，整个脸都很滋润，上脸很温和，主打一个安心。你以为只是幸运养了一只性格很好的小鸟，没想到它只对你一个人好，除了你谁也不让碰。小鸟不知道什么是爱，它只知道一直陪着你，成为你疲惫生活里的一剂解药。妈妈，我好了。再来。完了，我家鸟好像把我当老婆了。最近胖胖总是用奇怪的眼神看着我，不处。起初我以为他只是想和我玩，没想到他变得越来越离谱，总是在我手上蹭来蹭去，哼哼唧唧。我和他说我喜欢这样的，他直接把我往线咬断了。每次我洗澡的时候，他都会过来偷看。看来只能出绝招了。睡觉了，刚回去。我数到3哦。因为我家鸟总喜欢在我休息的时候打扰我，关到外面还对我人身攻击。于是我连夜顶着生锈的航风找朋友借来了一只恶犬来帮我守门。波才过来，我看谁还敢惹我！怪鸟，你敢下来吗？看我把你夹起来了，神龙摆尾！你给我冷上！春夏该好好休息了，先洗个脸，再让狗子给我手麻。最近换季，皮肤敏感，出门回来脸上有些刺痛，用一支可复美胶原棒舒缓一下，里面的重组胶原蛋白可以修复屏障，减轻敏感状况。精华水一样的清爽质地，上脸吸收很快，而且是自泡的包装，方便又卫生。用完修护精华，感觉脸舒服了好多，以后就由你来守护我喽。Later。
由于我家鸟平时很喜欢它的仓鼠玩偶，总是和它说话亲亲，于是我做了个大胆的决定它，玩具变成真的，让小鸟拥有一位真实的叔叔朋友。我好可爱啊！就你了，跟我回家吧，还会发动呢，妈妈肯定会喜欢的。加速回家！你看我给你带什么了？如何拿捏你家小鸟？首先准备一个小鸟会害怕的东西，然后偷偷放在门口。在它感到无助的时候，来一招英雄救美。别怕，有我在。接着拿出一支激光笔，让小鸟无论多努力都抓不到红点。在它开始怀疑自己的时候，故意轻松一把抓住。它开始崇拜你了，趁热打铁，再来一招。欲擒故纵，好可爱，好想亲一下。骗你的，我要去洗漱了。高端的猎手往往以猎物的姿态出场，你越不理他，他越黏你。这样一套组合拳下来，你就获得一只崇拜又黏你的小鸟。快去试试吧。养了2只性格相仿的鸟是什么体验？他们从小黏人，随叫随到，苏打一个热情。哎呦我的妈！好大只，高冷高傲，脾气暴躁。可以给我摸一下吗？胖胖晚上不睡觉，早晨早起。好大只，作息规律，天黑就找洞钻。奈何他有个不睡觉的好兄弟。于是同化了。起得比鸡早，睡得比狗晚。敷个面膜拯救一下。好了，不到你了，是我呀。Later。如何整只调皮的小鸟？干什么呀？喝我这套是吧？你想干啥？你没事干，我给你找点事。不让我睡，那大家都别睡了。哎，别走啊，再来点。嘿嘿，终于没人吵我了。温暖的被窝真的太舒服了，多亏了这个雅朵星球深睡被铺，不要被套直接盖，贴身包裹的感觉像你的羽毛一样保暖。它还是双层结构，深色控微，浅色透气，睡起来不闷。还有你的云粉弄床上很难清洗，这个拉链一拉，机器烘干，晚上揭了盖，比给你洗澡还方便。对养宠家庭非常友好。他家的深睡枕 Pro 2也很舒服，哎，我早点睡的窝火，简直满足了我对睡个好觉的所有需求。在小鸟面前窜鸟爪啊，就会被当成同类。今天我也来试试。胖胖，我好了。再来。由于最近胖胖对我非常冷漠，于是我准备给他表演一段魔法来彻底征服他。你看，里面只有一颗瓜子，对吧？玛丽，他开始怀疑鸟生了，于是我准备乘胜追击。看好了啊！梦 safe 了，梦卡。变。接着我拥有了一只听话粘人的小鸟。走到哪里跟到哪里。睡觉了，把灯关了。对，教我了吗？当我和小鸟玩心眼儿。中秋节吃个啥呢？要不吃个鸟肉？那就让壮婆来决定吧。小鸟生气时的反应：音量加30%，听力减90%，胖胖，我来。速度加20%，好，破坏力加60%，
还好资料都传到文氏读写板里，这墨水屏的质感用着更舒服，看久了不累眼。而且封皮也很好使，可以边浏览网页边做笔记。它还能语音转录，谁家香蕉还不会夸人呢？吃完了，下一个吃什么呢？重来。女生养鸟。男生养鸟。深相册里的鸟。宝宝看这里。男生相册里的鸟。女生养鸟的家。男生养鸟的家。别转悠了，到处都是你们的鱼粉，一个角落、柜子，甚至我的床都是你们的粉。打开思路，上霍尼韦尔猫用净化器，它有360度的大格栅，能把空气中的鱼粉、灰尘全都吸走。这是我用了1个月的滤网，能清晰的看到吸附效果。脏了换一张就能实现低成本带走鱼粉。别吠叫了，这是绑咬电线，你咬不动。女生教育小男生叫爸爸，叫爸爸啊！叫爸爸。当我出差前，准备教小鸟一些生存技能。如果有陌生人敲门，你就学大狗把它吓走，就这样。一天吃一份，悠着点，坚持到我回来。我出发了，快让一下。放心吧，我会给你找个朋友陪你的。如何整只调皮的小鸟？好，是你逼我的。结果第二天他早起3个小时叫我起床，于是晚上我趁他睡着时，我一个人不敢睡，你陪我。当你说出那个小鸟最爱的词，妈妈，靓仔，出去玩。不想去了。好了，我带你去公园。小鸟从来不会嫌弃我，你看，即使是38度的天，和我一起看奥运会，它也开心的像小孩子一样。我呸！再也不想待这个家了。这么热的天，养个破扇子，热得我脑瓜子嗡嗡响。养不了你别养。谁让你夏天穿羽绒服？这不空调坏了吗？过来，我再想想办法。似乎想起了在天庭当保安。哎，这也不是办法，还是得安排一台新空调。可别像那老机子，开机一股霉味儿。放心吧，这可是海信健康抑菌空调 S550，纯梦同款，还有双波段紫外线除菌，还有抗病毒滤网，抑菌无死角，对养宠家庭非常友好，还能一键自清洁，减少细菌滋生，随时保持家里空气清新。这风量可大了，也不直吹，而且运行声音很低。出门还能打开海信爱家 APP 远程操控。空调开1天了，关了休息一下。由于最近我总拿胖胖当厕纸，还会拿它用来擦手机，导致它越来越脏。胖臭！于是今天准备来一次惊喜，而且是同时洗3只鸟。先给它们放个水。鸟过来洗澡了。还有2只不听话。扣鸟了！为什么你洗下的水这么黄？对，它胖臭。洗好了，晾刚刚。洗完澡一个比一个香，正好色子优美了。来一个，陪我。
两个没罪，发动在骄傲之上来死啊！当小鸟站在我身边，不好吃。当我故意躲开我的小鸟，我会一直监视你的，永远。出门遛鸟，故意不带鸟。逃避生活的煎熬，小人鱼把阳光磨成眼影，投进泡沫的怀抱，总有一条蜿蜒在童话镇里。Cause I'm broken about that girl, wanna let you get away. So you 万万没想到，我家鸟竟然有超能力。前几天我捡到一根它掉落的飞鱼，于是我拿着飞鱼许愿，看看胖胖灵不灵。结果，后来单身5年的女邻居知道了这件事情，就来串门，真的有这么离谱？结果当天晚上就被男神表白了。更离谱的是，心愿的男摸了一下胖胖流失好久的戒指，竟然找回了。既然你这么好运，就把好运传递给屏幕前的大家吧。快来评论区留下你的愿望吧。有人问我养鸟有什么用？当你叫它时，它会句句有回应。看吗？好大只。当你独自公用学习时，小鸟会乖乖的陪。干什么呀 ？Hello。当我凌晨1点想起有个快点没拿，但又很害怕，小鸟会变成我的挡子陪我下楼。好怕怕，我要回家！快点给我开门，外面好黑啊！小鸟知道自己是鸟吗？我家鸟竟然觉得自己是人。如果鸟粮直接给它，老子给你掀了！那我放炸锅烤一下。叮咚，熟了，吃吧，烤过了。没错，他们吃了。当我用电脑时，他也想要，于是我给他也买了一部。怎么这么小？我骗你什么了？这就是电脑呀！信你个鬼！你个赵刀，坏的很。你再说一次。由于我家鸟每天6点都会把我吵醒，于是我今天故意早起1小时，把它吵醒。小乖乖，出去玩呀，出去玩吧。芭比，囧囧囧！白天你也别想休息。麦当劳汉堡，包，麦当劳薯条，给小鸟当男妈妈的一天，早上6点放完影。玩吧，谁玩得过你呀？8点半下楼遛鸟。哼，真漂亮，比你漂亮。他转身就走了，像下定了某种决心。你下来呀！再也没有看我一眼。12点做好吃的哄他。好大哦，会反哺了，他想咬我。爆浆了。下午5点，10万祖父看小矮子参加。住口！给我个面子。哎，又要收拾烂摊子了。还好我有 OKP 扫地机 Q Pro， 甭管碎子系还是鸟粮鸟羽毛，通通能搞定。黑洞一样的真空气口，小旋风直接开吸，而且用过的洗脸巾抓上去就能2次利用。拖地的活也给干了，养了眼似的，地上的鸟玩具也不会撞到。他可比你乖多了。当我和小鸟一起玩游戏，偶像明星实力歌手来了，这次我必须抽他，没死我了，他抽我也行。快看，这动作太帅了，我们也拍一个吧。放心吧。哟，一会儿没见，你怎么变了副鸟样？哎，你别碰我，你让我觉得可怕。怎么会有这么粘人的鸟啊？天高亮！玩手机时，走到哪跟到哪。如果你把它关门外，
当养鹦鹉的人看完宫崎骏新片后，回家感觉鹦鹉看我的眼神不太对劲。你想吃掉我吗？其实我就看你不对劲，看完这才知道，原来这里面都是你兄弟。这么说还能怎么吃我？有鸟后的迷惑行为，当我洗完手总是忍不住我的视线弹弹。当他打哈欠，我总忍不住。手机的铃声全部是鸟叫，甚至我的牙刷。你能给我新牙刷录个语音包吗？说点好的就行，开始你的表演。你说啊，不给我面子是吧？上次阿贝也是不给我面子，你知道后来怎么了？识时务者为俊鸟，对着我的骨传导牙刷，再给你一次机会，说好听的。刷干净了，真棒！当我假装嫌弃我家鸟，当他偷吃我的披萨，吃苦的切掉，吞进垃圾桶。当他偷喝我的水杯，当他偷睡我的床，咦，好臭！又得重新洗了。刚好这抖音商城秒杀平台入手的立板洗衣液可以用上，一瓶才不到9块9。这个洗衣液不仅熏澡去除异味，还能99%除菌率。这样洗完我才敢用你睡过的。现在点商城进入秒杀频道或直接点评论区就能领取这个9块9省钱攻略，买不用多少。还有新香叶抽纸和立式香氛沐浴露都有官方限量补贴。发现你也很臭，要不小鸟虽然不知道什么是离别，它只知道箱子一出现，我就会消失很久。但这次，你去不去？为什么不明白？留念了，这是一场酣畅淋漓的遛鸟。先给小鸟接盆水，过来洗澡了。终于可以放松一下。成天遛鸟，稍不注意就容易黑。还好把小奶猫带来了，多亏它让我养白。和冷皮的胖胖同框也不怕被比下去。小鸟不可以用袋子面霜。小气鬼，像个宝贝似的。肯定是宝贝啊！我一薄皮想变白多难，好不容易找到个植物提取很温和的面霜，晒了那么久，直接擦脸也很舒服，浪费不了一秒。哇，细提心机。在网上订了间小鸟民宿，哇，真的有小鸟耶！太可爱了，没忍住亲你一下。这是我给他买的玩具，看别人家鸟都会爬上去咬。我买了。这是我的拖鞋，这是我用心给他做的饮水机。这是我喝水的杯子。奶奶，胖胖去厨房了。这是给他做的营养大餐。不吃。这是我可怜的晚餐。你有没有良心啊？这是给他买的洗白变漂亮的水。这是我提亮的水。你这个冷皮就别浪费我的光感水了，为了伺候你，我熬得脸蜡黄，就靠它续命提气色。你只配用矿泉水。哇，又白又亮，我的状态又回来了，心情好，不和你纠缠，睡觉去。那这是你的窝，这是我的窝，我希望你晚上。What the fuck？ 是他吃饱不生气，安心睡饱觉，不然白提气色了。可是你上不了高铁呀，放心，我有办法。打开监控，看看胖胖在干什么。胖胖。别生气啦，你看你都气瘦了，我现在就带你去玩，这一看就好玩。胖胖，我们也试试。寒心。
真正的心寒。之前说旅游没带我家鸟，被鸟骂了一整天。于是为了补偿，我带他去了 OMG 心跳乐园。第一站带鸟子坐船穿越溶洞，欣赏1万年前形成的景观，然后坐自动扶梯上山，来到一座超长的跨山玻璃天桥。你腿有点软，一眼就好了嘛。这是胖胖最喜欢的项目，全长3公里的蜿蜒山道。然后我们坐这个小木马上山，去凌空飘跃。太好玩了，下次还来。给你做饭呀。想把你写成一首歌，想养一只猫。哦，我吃大汉堡、大薯条、麦乐鸡块，还有大杯可乐，真是太香了。我自己做的，我自己都不吃。哎呀，别生气了，那些你又不能吃，我给你变个魔术呀。